请先注意你听音乐的类型是什么。你如果是抱着很高的期望跟很高的声音解析度来听这个音响的话，我想你可能会有一点失望。正片 start， 欢迎大家回到我的频道。你们看到标题这边，应该也知道我们接下来开箱什么东西。没有错，就是我们的 Harman Kardon 的音响。它体积有点大，让我原本的架摄影机的位置有点不够放。既然讲音响嘛，我们现在来听听看它的感受是什么。虽然你们前面可能也已经听过，就是它的一些音场跟音质的表现，但是我现在呢会用比较专业的麦克风来收。那你们听听看，感觉怎么样？好不好？用的是这个 DJI Mic 在收音。我们先稍微开机看看。那刚刚那个是开机的声音，然后第二次的那个声音是蓝牙配对的声音。那我们先稍微试播一小段，然后这个是有用麦克风收音的部分。那我先把麦克风先抓过去这边。OK， 那大家不知道听起来的感觉是如何呢？我自己现场听，我个人觉得它贝斯很重，而且真的是重到不行的那一种。那先讲几个简单的音量减少键，在这个地方，这边是气氛灯开关键，这边是音量增加键。好，后面音量增加键的正后方，就是这边可以从这边切线看过来，它这边有一个电源开关键。那从音量减少键往这边后面看的话，这边有一个蓝牙配对键。首先说它的定价，我记得台湾现在看到的价钱应该是10990，还是已经变成9900了，有点忘记。好，我们小帮手帮我们上来这个地方。那综合评比来说，它是一个很棒的音响。如果你听的音乐类型是电子乐、爵士，然后有一点慵懒的那种音乐风格，配合有点重低音，有一点贝斯。我的贝斯不是指重低音的那个贝斯，是真的乐器的那个贝斯。种以上这些声音听起来很棒，很不错。我们要来讲缺点，中音跟高音，我个人感觉是非常的掺杂在一起的。我说我的观感就好了。BOSS 的 SoundLink Flex 那一支影片，那个音响它在中音跟高音，就是所谓人声的部分，还有比较轻音乐乐器钢琴的那个部分，我个人感觉是很棒的。我给你们听的音乐都是比较重低音的，因为这样比较可以凸显这个音响的优点。那比较高音的音乐呢，我目前没有找到无版权的，所以暂时没办法播给大家听。这个音响的定价呢，就是1万上下，来回砍了3天3夜，是血流成河。可我就是手起刀落，一眼都没眨过，好不好？那么长时间不眨眼睛，眼睛会不会干啊？1万上下可以买到什么东西？我上次有讲 BOSS 的 Revo 这个音响，它上面有一个 T， 有一个可以提的那个，有点像露营用具。那先说它的基础规格，它底下是一个100瓦的一个重低音单体，侧边这个地方跟另外一边它各有3颗喇叭，所以这样加底下的重音单体总共有7颗喇叭，所以
听起来音质怎么样？以我现场听到，就重低很重。基本上你放在这个桌面上，像我刚手机我没有带手机壳，我是直接放在桌面上。我不知道麦克风会不会录到，一直听到一个滋滋滋滋滋滋的那个声音。这个声音就是我手机跟桌面因为音响在震，所以震出来那个声音。可我就是手起刀落，手起刀落，手起刀落。所以听到这里，如果你真的很喜欢听重低音乐或是电子乐的朋友，已经可以入手了。然后，如果你是冲它外形买的话，直接买，不用犹豫。但是，我们先说一个但是，你如果是抱着很高的期望跟很高的声音解析度来听这个音响的话，我想你可能会有一点失望。人生的部分，我觉得有点悲剧啊。讲坦白就是这样。那更不用提，如果你是听一些歌剧类型的，或是一些比较怎么说，有点文学气息的音乐啊，应该这样讲 ，B&O 或许比较适合你。叮咚。你如果没有要听重低音乐的话，可以不要买它，因为它第一个占空间，第二个上面这个地方看起来很漂亮，对不对？来，我们看一下这个地方看起来很漂亮，对不对？我告诉你，上面全部都是灰尘，你只要放在一个地方，上面没有用一层布盖着。基本上这个音响全部都会是灰尘，然后它这个线，你们刚刚一开始看到的这个线，它其实不是很好放，因为它的那个接口，它是虽然是可以拔的，它不像前几代，就是它还是有一个变压器，就有点像是这种一个盒子的这种变压器，然后接在那个线上，这样看起来很丑。对，可是它的线变成这样子了之后，我拍另外一个视角画面给大家看。它的线变成现在这个样子之后，就是它这一段是不可以折的，所以会带来一个问题，就是你的线必须要保持这一段，就是你要留大概这样的一个空间，去让它不要折到线。对，然后这是我刚刚讲的电源键跟蓝牙配对键，大致上就是这样。所以说，你如果真的有在考虑要买这颗音响的话，我建议你先去听听看。不要被它这么可爱的外貌所欺骗。我为什么会讲欺骗？我一开始真的认为它这个真空的空间可以保留更多的一些声音的细致度跟种种我自己幻想的东西。我现场有没有听过？有。为什么我要买？因为我觉得它这个音响，它可以满足我现在听音乐的条件，然后价钱预算也刚好在我的预算范围内，就买了它。然后，因为我在国外买的所以很便宜，含退税的价格大概是5400、5500上下，等于就是台湾几乎半价了啦。我就没有想太多，就直接买了。正戏就是3天之后，我出180万给你们重生剿匪，接上我的腿。这个可以买，但是请先注意你听音乐的类型是什么，再决定要不要去买它。对，以上是今天的影片，希望影片按赞、订阅、分享，下次见。I can see the light from your bedroom door. You've been staying up late, I don't know what for.